般民众观看。哦，对，当然我要怎么回答呢？哦，这个开放与否，其实真的，当然我觉得是有条件性啊。你不可能说我全，因为我毕竟毕竟就是应该，我觉得还是要有划分的，不然每个人都在网络上看完之后就不来上我的课了。那这样我当然也会觉得说，哦，那大家看完就没了哈。对对，我总会希望说，因为我总是还是会有我的需求啊，比如对我的 income 也至少，但不是说我一定要很多啦，哦，就是说类似就是有这种正循环嘛，不然你一个就是我会创造一个东西，但是我变成苦哈哈的，那也不太好啊，哦，但我没有说我今天我要很多哈，哦，收广告费就可以了，类似啦，反正这种东西其实都是可以啊，怎么去做哈。哦，那大概诸如此类的，所以之后我也会传给，我看什么方式让大家可以比较方便学习，哦，因为真的要用心你才有办法做出一些东西，不然说上课就没有了，你们想要复习也没有了，哦，其实会也没办法达到比较好的学习的效果，哦，所以这部分的话我想，哦，那这个档案我是把它放在云端上面，各位可以看一下。那其他还有像什么 Java 电子书，哦，这个是我自己历来有找到的，我就把它放在上面，应该还蛮多东西的啦，哦，各位可以有需要就自己再把它download回去看，比如 Eclipse 使用手册，这个应该也很难找到，哦，怎么使用 Eclipse，哦，Java Apache， 然后 Java 跟 FID 啦等等的，哦，这个我想各位有兴趣自己再看一下。还有一些啊，对，考试国家考试这个也是的，哦，就是SCJP 或者 SCJWCD 的一些电子书跟试题，哦，当然国家那么不是那个国际考试啊，国际的那个现在已经不叫 SCJP 啦，叫做 OCJP， 因为它卖给 Oracle， 那 S 本来是上嘛，哦，现在改 Oracle， 那我们这个好像前一班有同学也是他们纠团自己去，好像跟巨匠买那个考试卷，不过一张都要最少都要4-5千块，跑不掉。哦，那当然这也是一个最起码的资格啦，如果你将来要往这个方向走的话，这些都是应该是必要的条件，哦，那另外那个班他们也要考 Android 的证照，哦，那 Android 证照的话我当然也有提供他们一些一些补充的资料，因为呢 Android 的证照，哦，其实各位可以发现，哦，像 Android 这关键字，像比如说刚刚有我教过的像 Enjoy 哈，像这个关键字哈，因为我证照教学或者叫做教学，好像我在第一个 page 好像前五个也可以看得到。那如果你查这个 Enjoy 证照教学的话，前面的两个是广告哈，然后呢，这个关键字有没有 Enjoy 证照教学？因为有一张证照的 Android， 各位可以看到哈，第一个是我的，第二个是我的，第三个是我的，第四个也是我的，第五个也是我的，啊，这不是我的，哦，这也是我的，这个也是我的，这个也是我的，哦，那你会发现这个几乎前十个page大概80-90%都是我的，哦，然后另外你在 YouTube 上面找找看，这个几乎都是我的。哦，全部都我的啦，哦，所以我说这个关键字已经被我洗版了，哦，所以如果将来各位将来要考 Enjoy 证照的话，哦，